咳嗽顽固反反复复，白开水加3宝，不用多花1分冤枉钱，一家老小的咳嗽都可以用。不管你今天要不要给我点赞，我都会把这个方法毫无保留的教给你。要是你一直咳嗽不停，尤其是一到晚上咳得睡不着，这其实是寒邪堵在肺里排不出，咳嗽就总好不了。调理上需要温肺化痰，回家你就试试1颗大蒜拍碎，生姜切丝，1勺白糖加水煮开，放温后喝，坚持3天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